一件雕塑艺术品的完成，不只来自于作品本身，也在于它所在的环境。意大利知名雕塑家吉塞普·佩诺内 （Giuseppe Panone） 在1968年雕塑了一件作品，时至今日，它才算真的完成。吉塞普·佩诺内以关注人类与自然间的议题闻名。1968年，他在达拉斯的纳什尔雕塑中心 （National Sculpture Center） 里头的一棵树上雕上了一只手，现在已成为惊人作品。这个雕塑还原了吉塞普自己的手和手臂。他写下，除了这里，它将持续生长。时间地扇下，树木不断变粗，而手臂仿佛牢牢抓住、拉扯着这棵植物。从另外一侧看，吉塞普的手指更紧紧嵌入树内。他在1968年时写下：“我感觉森林在呼吸，并听见树木缓慢、坚定地生长。放远来看，无法想象金属会对木头造成什么影响，但这种无机质与有机物的对比令人着迷。”这个雕塑是以青铜素材制成的，现在它已经跟树木融为一体。不知道在下个10年、20年后，又会有什么变化呢？来源 Giuseppe Panone。